Husky， 走了，咱们去见你媳妇儿溜溜去。走。Husky， 马上就要见到媳妇儿了，激动不？夫妻俩第一次见面。Husky， Husky， Husky。跑偏了，Husky，这儿呢，媳妇在这儿呢。我们准备先回家，让他俩休息一会儿，然后去拍照片。到家了，先让他俩亲热亲热，然后一会儿我们再出去。Husky， 让着点他呀，是你老婆。Husky， 老婆来了，开不开心？走，去拍点照片，快走 ，Husky。屎尿多，你过来凑什么热闹啊？快走开！好了，剩下的故事只能下集更新了，拜拜了。